这角度看有2米，不至于。你别再夸他了，再夸他明天就要吃了。哎，就2米，实际身高就2米。实际身高2米，别逼我妈。这是我们门面担当。觉得我气势被压不了一点儿，你看他们敢不敢？他们说我气势被你们压住了。气势什么？被你们压住了。实话。对。没毛病。对。你们这都开始，你知道吗？你们3个叫小蓝、小绿、小粉。我们班上都这样，那边不也是？在这个蜀山区南岗啊，这个白开水，你可以后台咨询一下，小黑咋变小绿了？因为他这暴汗服给拉下去了。这墙不是抠坏的，是他们砸坏了。是不是刚开始练倒立的时候？你怎么知道？跟老师对练。大家不要尝试啊，除非你是专业的。